再来看一下这两个，这两个里面有一个比较特殊，你可以看到这个形状有没有不规则？其实这个就是我们用所谓的折射片的概念来做的，搭配底霜，搭配底霜哈、哦。那这个怎么做呢？我们一样先找到这个图，你在这边还是一样开启成为图层就好。你可以来这边看看，在这里有两个有没有？一个、两个，不管你用哪一张没有关系哈、哦。打开呢？平常如果你直接这样用，我这边先做一个缩放一下，它的缩放工具是这个，好，是这个。那么你点到你要缩放的，点一下，它会出现这样子，那你就可以拉一下。哎，不过各位注意一下，预设它的时候，请问有没有等比例？没有，对不对？它的等比例的话，你要按住哪一个 Ctrl 键，键盘上的 Ctrl， 这样就是等比例的哈，是等比例的。所以它跟我们 Photoshop 的那个按住 Shift 是不一样的。好，如果没有你的按缩放。这样它就帮你计算了。好，可是呢，你这样放进来不是不能用，只是觉得比较有剪刀匠骨的感觉，对吧？所以我们希望它有点变化的话，你可以这样子，你看我点到这个图层，我们刚刚在做这个的时候有没有增加过图层遮片遮罩，跟那个道理是一样的。你看我点到它，按右键增加一个图层遮罩，有没有增加一个图层遮罩？好，增加进去。好，那这个时候他还是一样问我这个问题，可是我现在并没有任何的选取区啊，对不对？而且我也不需要，我希望他先帮我填黑色的。请问如果我整张都填黑色的，这张影像会怎么样？会出现还是会消失？有没有就不见了？因为黑色代表透明嘛，整张都不要了，我就透明了。好，现在我就搭配底刷咯，你看我把底刷点两下，咚咚。好，你可以发现我们右手边这边有没有一个笔刷的面板，好，你可以找找看你想要什么样的笔刷，好，比较有书法感觉的，好，比如说像这个，你就点两下就可以看到它。好，那假设是这个，你拉出来看看 size， 如果不够大你就拉大一点，有没有看到的？好，比较大只的，请问要刷什么颜色？现在是黑色，要它出现是刷白色，请问有没有出来？这样你了解了吗？所以之后这个效果会不会难？不会的哦，所以你只要找到适合的笔刷就 OK 了，就解决了，就怕你找到的是不好的笔刷，效果比较差。那另外一个可以稍微注意一下，你在刷这个笔刷的时候啊，我是蛮建议各位你刷同一个方向会比较好。所以说同一个方向就是这样刷过去刷过去，有没有？我都同一个方向，因为那纹理会留的比较多。如果你是属于喜欢涂鸦式的，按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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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吼，到最后有时候那个纹理，你有发现纹理就不太清楚了，尤其中间这一块。好，所以其实我会蛮建议各位，就是除非你那个地方要很清楚啦，不然的话你就是同一个方向刷，你喜欢这个方向刷也可以，看你喜欢哪一个方向。那真正要清楚了，你可以努力多刷一点。旁边尽量让那纹理可以留多一点，效果会比较好。另外一张应该就会做了，对不对？好，给你试看看咯。我们今天主要就是没有做完整的，但是我都把那个重点的部分就是提出来跟你讲怎么做了哈，因为我想这样我们的可以看到这个软体怎么去处理的这些小技巧会比较多一点。